老少保单又引发了争议。最近有一个广告猛打，是标榜着免体检就能够保的老人保单，但是现在连立委都关切，因为吊诡的地方在于能保并不表示全额理赔，所以要小心这个广告恐怕是过于简单。另外，儿童保单死亡给付虽然已经取消，现在业者是改打残障保单，但是也怕会引发父母虐打小孩。家老虎他们家说，人家都说要先检查身体，还不一定能让你保。谁说的？这对比跟你问身体好坏，任何50到75岁登个税卡保证承保。秦麦艺人代言电视和网络上猛打广告，这种标榜不用体检不问健康状况保证承保的老人保单，真的保得到拿得到理赔吗？有玄机，我去问不要体检那一个中风人去给他保，他就不要了。不过因你若两年来发生代志，不爱做，对不了解保险的人，就是一个广告噱头了。这广告有没有问题啊？请问你啊，过于简化。我觉得你们要不要去简化到就是说让人家很容易说诱使人家来投保？你很了解那个叫所谓 too good to be true 啊？金管会主委陈忠都批评广告手法会误导，因为里头没告诉您保费高低外，也没提到两年等待期限制，也就是投保后两年内意外死亡才能全额理赔，自然死亡只能拿回保费。带病投保也有争议，例如心脏病史的银发族突然受到外来惊吓，归咎吓死算意外就赔，算病死就不赔。可是这两年中如果你有发病，它不是不给付，它只有退保费，所以它用这个部分两年等待期来去筛选。去年曾经有这个频率很高的时候，我们曾经去纠正过。被质疑的还有儿童保单，今年开始虽然取消死亡给付，业者却改推高残障给付保单，同样造成道德风险，立委要求金管会降低理赔上限。过去担心会把孩子杀掉，现在会担心把孩子虐待，我们要把他杀死一样可以得到赔，变成重残。我有媒体上会提到这个，是主要是因为保险局已经注意到这个事情哦，在跟这个大家在讨论当中。老少保单再度引发争议，除了希望金管会好好把关外，民众投保前保单条文但书都得看清楚。明日新闻综合报道。